OK， 那我们已经把我们的外接硬碟盒插到我们电脑上了。那我们今天要传的档案就是这一个超大的 4.81GB 的影像档案，它是一个大档，就是连续写入的部分。那我们就直接把我们的档案复制，然后贴上到我们的硬碟还没有整理。那我们先到我们的磁碟管理去处理一下我们硬碟全新硬碟的部分，新增磁碟区这样子。来来来，新增磁碟机。OK，那我们获得了一个 1.81TB 的外接硬碟盒。OK，那我们获得一个 1.81TB 的 Samsung 硬碟。那我们就直接把我们刚刚那个 4.81GB 的档案复制贴上，看看它的速度，400多枚，423、425、420几，高速传输，完美。